古巴选手何塞吉拉和阿格维尔。这位就是何塞吉拉。这个动作完成的不错，起跳上的非常一致，打开入水的效果也不错。你看打开时间都很同步，入水水花压得很好，这个分数很高的。这位就是何塞吉拉，已经是一位老将了，2005年的世锦赛拿到一枚单人项目的银牌，那是古巴选手何塞格拉和阿格维尔。由于何塞在最近一段时间年龄的增长啊，他的身体的能力和素质也略微有一些下降，因此呢他们现在在难度上并不是非常的突出。但这个运动员的转体是他的特长，转体非常好，入水也不错。他们的同步主要距离上不太一样，不太一致，一个远一个近，这样裁判也会扣他们的分数。今天咱们这场比赛有两队选手都会搭配207躯体，这是二组的一个最高的难度了。目前其中一队就是现在我们看到的古巴的这一队，另外一队就是乌克兰的教练的。和古巴队的何塞吉拉和阿布维尔反身翻腾三双半。每个人的起跳的角度都不一样，有的呢就偏近，有的偏远，所以就要为了双人就必须要把这个角度两个人都得拉平，你要必须要去迁就两个人，要争取要在距离上要一样。下面来看古巴队的何塞吉拉和阿格维尔。他们俩用这个动作应该说还是不错的，因为这个动作比较难，两个人虽然水花压的不是很好，但是呢基本上都跳直了，同步上也还是不错。所以他们的十多分还是十多分86.4，这样他们的这个分数就超过了前面，裁判给曹源都打个10分。